大家好，欢迎收看百家讲坛系列特别节目《平语近人》，习近平总书记用典，我是主持人康辉。首先欢迎今天来到节目现场的清华大学和中央民族大学的同学们，欢迎你们。党的十八大以来，习近平总书记从党和国家生死存亡的高度，大力推进党风廉政建设和反腐败斗争，我们的党风、政风、干部作风、社会风气都为之一变。关于反腐倡廉，习近平总书记有很多重要的论述，在这些论述当中，他讲过让那些腐败分子胆战心惊的狠话，像有腐必惩，有贪必肃，也讲过让老百姓拍手称快的大白话，老虎苍蝇一起打，同时还大量引用过一些凝聚着古代先贤智慧的经典名句，像心松恨不高千尺，恶毒应须斩万竿。这些论述表达了我们党正风肃纪反腐倡廉的坚定决心，也是对人民对历史负责任的郑重的承诺。今天这期节目的主题就是廉政，我们通过解读习近平总书记重要论述当中的一些用典，来深入的学习领会新时代的廉政思想。现在让我们欢迎本期节目的思想解读人，中央党史和文献研究院黄一冰研究员。大家好，今天我将就习近平总书记关于廉政建设的一系列重要论述与大家交流。我们都知道，总书记有许多关于廉政建设的精彩论述，例如把权力关进制度的笼子里，老虎苍蝇一起打等等。我想问问大家，还能想起哪些总书记关于廉政建设的精彩论述？好，老师好，你好，我是中央民族大学马克思主义哲学专业的陈国伟。我记得两句，一个是打铁必须自身硬，另一句是要清清白白做人，干干净净做事，坦坦荡荡做官。说得很好，说得也很精彩，说明这些话已经深入人心。他的确像我们大家说的那样是金句。党的十八大以来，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的坚强领导下，我们党风廉政建设和反腐败斗争不断取得新的突破、新的发展。我们党遏制腐败的工作就是沿着不敢腐、不能腐、不想腐的路径展开，这是一条标本兼治的路。今天我们就围绕不敢腐、不能腐、不想腐这条主线，谈谈总书记是怎么说的、怎么做的。首先，不敢腐。我们都知道，党的十八大闭幕刚刚22天，就迎来了打虎第一仗。也就是从这第一仗开始，人们就感受到了此番打虎不一样的力度。此番打虎罕见地采用了即时发布消息的新模式，而不是像过去那样待组织调查完毕之后予以公布，大大的出乎了人们的意料，也对腐败分子产生强烈的震慑。而这也恰恰地凸显了党的十八大以来反腐败斗争的第一个特点，就是首先以实现不敢腐为目标，强力反腐，震撼开场。实际上有所戒惧并不是坏事，常言道，官有所畏，业有所成，用权不能任性，敬畏方得始终。总书记对这个问题看得很重，讲得也很重。现在让我们听听总书记是怎么说的。心松恨不高千尺，恶毒忧须斩万竿。如果不除恶务尽，一有风吹草动
就会死灰复燃，卷土重来，不仅恶化政治生态，还会严重损害党心民心。所以从严治党这个军令状不是随便立的，我们说到就要做到。这是习近平总书记在第十八届中央纪律检查委员会第六次全体会议上的一段讲话。这段话大家听出来了，总书记讲得很重也很深，他强调的就是反腐要无禁区、全覆盖、零容忍。讲话当中，总书记引用了杜甫的两句诗：“心松恨不高千尺，恶烛应须斩万竿。”那关于这两句诗呢，我们现在请本期节目的经典释义人北京大学赵冬梅教授为大家讲解。心松恨不高千尺，恶烛应须斩万竿。那么这两句诗呢，出自杜甫《将赴成都草堂图》中有作《先祭严正公五首》之中的第四首。严正公就是严武，严武是名臣之子，杜甫和严武是好朋友。他曾经一度离开成都到外地去，那么后来当杜甫听说严武要回到成都来主政四川的时候，杜甫呢就从外地回到成都去。这首诗就是杜甫在回来的路上写的诗。杜甫对于重新回到成都的生活是非常向往的，他写这一组诗就是要表达他自己回到成都之后重整家园、建设新生活的信心和决心。这个时候他已经离开草堂三年了，那在杜甫的想象之中，三年之后，那么成都的草堂肯定已经破败不堪了。杜甫最惦记的是什么呢？就是他亲手种下的四棵小松树，他非常希望这四棵小松树都已经长得有千尺那么高了。但是他又想，成都那个地方潮湿又多竹子，而这个竹子呢，你不用管它，它就会长得到处都是，钻得到处都是。那么杜甫就想了，这个竹子它会不会妨碍小松树的成长呢？那要是那样的话，长出来多少竹子就砍掉多少竹子。想到这儿的时候，杜甫就产生了强烈的爱憎。他写道：“心松恨不高千尺，恶烛应须斩万竿。”那么这两句诗我们现在用来表达除恶务尽的决心，要想让小松树茁壮成长，就必须要清除恶烛。其实这就像是官场的风气，那种腐败疲沓的风气不除，廉洁高效的风气就难以确立。在这儿呢，我们讲一个古代的故事。在北宋建国八十年之后，其实当时已经是积弊丛生，大部分官员都是熬年头上来的。这些官员呢，该拿的俸禄一样也不少拿，不该拿的可能也会拿，但是该干的事情呢，他们却一样也不做。所以整个官场的风气都是人浮于事。当时的有识之士就提出来，必须要进行改革，要把那些不合格的官员，特别是在领导岗位上的不合格的官员，要清理出官僚队伍去。这其实就是大家在历史书上学的清理新政这场改革运动。那么在当时领导改革的就是副宰相范仲淹，还有枢密副使富弼。范仲淹他们就决定首先要清理路级的干部队伍。宋朝的路呢，大概就相当于我们今天的省，比省要小一点儿。范仲淹就在开封拿了一本路级干部的花名册，就在那儿审。他一个一个的看下去，看到不合格的呢，就拿起笔来把这个名字勾掉。富弼就在他旁边看着，然后富弼就忽然就说话了。富弼说：“你这一勾，
很简单，轻轻一笔下去就勾掉了。但是你这里一勾呢，他那里一家子就要哭了。听到这个话的时候，范仲淹就停下笔，抬起头来看着富弼，很严肃地说，一家哭跟一路老百姓哭相比，哪个更严重？改革派所抱定的的确是扼足英须斩万竿的决心，但是非常可惜，这场改革呢，其实最终我们知道它并没有取得成功。心松恨不高千尺，扼足英须斩万竿，除恶务尽哪是那么容易的事情呢？好，谢谢赵冬梅教授的讲解，谢谢。除恶务尽哪是那么容易的事情呢？当然不容易，历朝历代要把这件事情做成都不容易，但是除恶不尽后患无穷，所以再不容易也要干，而且要坚持不懈地干下去，要有这种决心。习近平总书记在讲话当中引用了杜甫的这两句诗，其实也是在表达着这样一种决心，甚至我们可以说坚强的决心是反腐的第一推动力。那么这决心到底来自哪里呢？我们请黄一冰研究员继续为大家解读。这个决心来自哪里？这个反腐败的决心到底来自哪里？许多人都在探讨这个问题。实际上，这个决心来自于对党和国家前途命运的责任担当，来自于对人民群众的赤子情怀。在这里，我给大家讲一个习近平同志的故事。这件事发生在30年前的福建麟德，当时福建麟德还是一个落后地区，但是在这个落后地区却有一个不落后的现象，就是当地的领导干部热衷于违纪违规占地建房，这种建房的费用动辄十几万元，甚至有几十万元。而那个时候福建全省的职工平均工资收入是1400多元，那么钱从哪里来，物资从哪里来？于是腐败丛生，这种占地建房的风气是愈演愈烈，人民群众对于能不能治理好这个歪风几乎丧失了信心。然而1989年这种情况出现了转机，就在那一年新年之前，当地的各级领导接到了开会的通知，在这个时间节点上开会，一些人心里隐隐的觉得有些异样。主持这次会议的是担任麟德地委书记不久的习近平同志，在当地的干部心目中，这个新来的地委书记平日里是和蔼可亲，平易近人，但是在当天的会议上，人们看到了一个面容凝重的习近平，看见了一个沉默不语的习近平。谈起占地建房的问题，许多干部就说，这个问题并不是起于今日，由来已久，当地的许多干部都牵涉其中，都是既成事实了，最好的办法是新官不理旧账。还有一些干部说，治理这个问题实在是太难了，且不说法不责众，占地建房的这些人还都是同事，你收了别人的房，收了别人的地，势必是把别人得罪了。在这一片纵容推诿和无原则的理解的氛围中，年轻的习近平同志拍案而起，他说，不错，占地盖房的干部确实不少，而对于广大干部而言，他们是少数，对于全区200多万群众来说，他们更是少数。他明确表示，占地建房问题必须加以解决，而且规定从会议召开的当天起全部冻结在建的干部私房，立刻开始
全面清查整顿。后来在人民日报上专门就宁德地区的这场侵防风暴做过专题报道，标题就叫做办好一件事赢得万人心。习近平同志在浙江工作期间，他依然把强力反腐放在突出的位置，担任党和国家领导人之后，面对着严峻复杂的反腐败斗争的形势，总书记坚持强高压重震慑，以零容忍的态度惩治腐败，坚决遏制腐败现象蔓延滋长的势头。经过几年的不懈努力，我们看到换来的是不敢腐目标的初步实现和党风政风的气象更新。现在我们谈一谈不能腐。在党风廉政建设和反腐败斗争中，有一种说法叫治标为治本赢得时间，强力反腐形成震慑是治标之举。那么反腐败的本在哪里？本首先指的就是制度建设。让我们来看一看总书记是怎么说的。善除害者查其本，善理记者绝其源。我们党长期执政，既具有巨大政治优势，也面临严峻挑战，必须依靠党的各级组织和人民的力量，不断加强和改进党的建设、管理、监督。我们刚刚听到的这段讲话呢，是2015年6月26号，习近平总书记在18届中共中央政治局进行第24次集体学习的时候，他在谈到加强反腐倡廉法规制度建设的时候讲了一段话。总书记指出啊，从一些腐败大案要案来看，之所以弄到那样不可收拾的地步，其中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一些领域的体制机制还不健全。如何靠制度有效地防治腐败，仍然是我们面临的一个重大课题。在这段讲话里，总书记有一处用典，就是善除害者查其本，善理己者绝其源。那这句话出自哪里？对于我们今天加强反腐倡廉的法规制度建设，又有什么借鉴意义呢？我们请赵冬梅教授为大家讲解。善除害者查其本，善理己者绝其源，这个是唐代的白居易《策林》里边的一句话。那么策林是什么呢？策林就是对策之林，或者说是对策汇编。换句话说，策林其实是白居易对于当前唐朝国家所面临的政治、军事和经济问题的思考和建议。善除害者查其本，善理己者绝其源。意思呢很简单，就是说能够找到灾害根源的人才是真正善于消除灾害的人，而那个能够找到病根儿并且去除病根儿的医生才是真正会治病的好医生。那么在这儿呢，白居易给皇帝提出来的处理国家所面临的问题，解决国家所面临的困难的时候，最核心的是要做到正本清源。解决问题是要从找到它的源头下手。好，谢谢赵冬梅教授的讲解，谢谢。白居易《策林》里的这两句话呢，也充满了中国式哲学、中国式智慧。我们知道，像中医治病，从来都不是头疼医头，脚疼医脚。一定是望闻问切，找到病根，拔出病源，标本兼治。那反腐倡廉，标本兼治，刚刚黄一冰研究员也说到了，治本首先就是制度建设。关于制度建设，习近平总书记有一个金句大家特别熟悉，把权力关进制度的笼子里。那究竟怎样才能把权力真正关进制度的笼子里呢？我们请黄一冰研究员继续为大家解读。要把权力
关进制度的笼子里。第一，就必须打造有效的制度笼子，另一方面就要有强有力的执行力，只有两者有机的结合起来，把权力关进制度的笼子里的作用才能够显现出来，制度反腐的作用也才能够显现出来。总书记始终十分重视制度反腐，十分重视制度建设。早在35年前，担任镇定县委书记不久的习近平同志就组织制定了关于改进干部作风的规定，针对当地干部在作风问题上存在的种种问题提出要求，形成制度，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对于镇定县委抓作风建设的这些活动和举措，至今在许多人的心目中仍记忆犹新。现在我们请对相关情况比较了解的一位同志说一说。黄一冰研究员提到的这位了解情况的同志呢，就是河北省石家庄市市委研究室的副主任张素昭同志。今天我们把他请到了节目的现场，掌声欢迎他。张主任好。你好。张素昭同志现在从事的主要的工作就是对习近平总书记当年在河北正定工作时候的一些资料进行整理，也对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雏形在正定的实践呢所研究啊。刚刚说到了是上世纪80年代初的时候，正定县出台了加强干部作风的这几项规定，30多年前了，那个时候您应该是刚参加工作不久是吧？对，当时我是参加工作2年吧，2014年，在搜集整理习近平总书记在正定工作期间的重要资料时，我深入了解了六项规定是如何形成的。嗯，你给大家讲一讲。好，其实这要说到上世纪80年代初，正定开始了大刀阔斧的改革开放，但是在这个改革开放过程当中，和其他地方一样，也出现了群众反映强烈的不正之风，就是国家干部违规建房分房弄转非，也有的村干部私分地体资产，还有的党员干部里纪律松弛，于是推诿扯皮。针对这些问题，实际上群众里是议论纷纷，反应特别强烈，这啊也引起了习近平同志的高度关注。他就任县委书记30来天，征求了领导干部和县直部门意见以后，于1983年12月6日主持召开了县委常委会，讨论研究通过了中共正定县委关于改进领导作风的六项规定。六条规定具体是怎么规定的？这六条规定啊，主要的内容，一个是总揽篡据抓大事，第二个是反对官压作风，注重工作实效，第三个是搞好100人的团结，维护县委领导的统一，第四条就是以身作则，不搞不正之风，第五条加强学习，不断提高领导水平，第六条树立雄心壮志，为四化正解创忧。从当年最终的效果来看，这六条规定使得正定的这个党风政风干部的作风发生了一些什么样的变化？其实这六条规定正是恰逢其时，促进了正定县里党风政风民风和社会风气的转变，也促进了正定里经济腾飞。非常谢谢张素昭同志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谢谢您。好，谢谢。好，从当年正定县出台的改进干部作风的六项规定
到习近平同志后来一系列的从政实践，一直到党的十八大之后八项规定的出台，反腐倡廉制度建设不断的完善，在这当中我们确实看到的是一脉相承一以贯之。习近平总书记对反腐倡廉一直在做着深入的思考、持续的认识和坚持的行动。的确，正如主持人说的那样，总书记重视制度反腐是一以贯之的。党的十八大以来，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的坚强领导下，一系列管人、管事、管物、管钱的制度出台，党内法规制度的密集出台、制定和颁布，使我们党的这个制度体系越来越完善，也使制度的笼子越扎越密，这就推动了党风廉政建设和反腐败斗争不断地向着标本兼治的新境界迈进。最后，我们谈一谈不降腐。中国古代非常推崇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修身是第一位的。我们共产党人更应该强化自我约束、自我修养，努力成为一个廉洁自律的表率。现在让我们听听总书记是怎么说的。干部的党性修养、思想觉悟到了水平，不会随着党员的积累而自然提高，也不会随着职务的升迁而自然提高，而需要终身努力。成为好干部，要不断改造主观世界，加强党性修养，加强品德操守。你做到不与威名之辱，不权与损，老老实实做人，踏踏实实干事，清清白白为官。这是2013年6月28号，习近平总书记在全国组织工作会议上讲的一段话。组织工作是选人用人的，那从源头上就把好干部的廉洁观非常的重要。一个好干部应该具备什么样的标准？总书记在这段讲话当中呢，有一处对经典的话用，他说要心不动于威力之诱，目不眩于五色之祸。那这两句话是从哪儿来的？这是怎样的一种标准和要求呢？我们请赵冬梅教授来为大家讲解。心不动于威力之诱，目不眩于五色之祸。这两句话呢，我们把它分开来说，先看前半。心不动于威力之诱，威力是什么？威力就是小利。孔子就说，无欲速，无见小利，欲速则不达，见小利则大事不成。他说的就是你要尊重事物正常的发展的规律，同时呢，你还不能贪小便宜。贪小便宜的人是没有办法达成高远的目标的。那下面呢，我们再来看后半句，目不眩于五色之祸。五色是什么呢？五色这个典故出自老子的《道德经》，五色令人目盲，五音令人耳聋，五味令人口爽。就是那些好看的、好听的、好吃的东西，如果你过度摄入的话，那就会损害我们的视力，损害我们的听力，还会让我们长胖。因此呢，我们不要被这些表面化的东西所诱惑、所迷惑。这其实就是古人所说的慎微。慎微是中国传统士大夫非常重要的修身之道、处事的原则。比如说我们大家都知道包拯包青天，历史上的包拯确实是一个非常难得的清官好官、大孝子、忠臣。包拯的明志诗至今我们很多人都能够背出来，清心为治本，直道是深谋，秀干忠诚动，金刚不作钩。
包拯做官这一辈子其实都是直道而行的。那么包拯的这种具有魅力的人格是怎样养成的呢？他就是真正做到了慎微，不贪小便宜，从一点一滴严格要求自己。在包拯还没有考中进士的时候，他和一个姓李的同学，两个人呢就在一个庙里边，他老家泸州的一个庙里边复习功课。这个庙的附近呢住着一个大财主，这财主呢就常常看见这两个读书人从他家门口过，他知道这两个人学习都很好，那么将来呢一定是会有远大前程的。于是这个财主呢就很想结交这两位，就常常的要请他们到家里来坐坐，可是这个两位同学呢就常常是婉言谢绝。到后来有一天，这财主来觉得了，他在家里呢就备好了一桌酒席，都备好了，然后呢才派人去请包同学和李同学。那么盛情难却啊，这时候这个李同学呢就要洗脸换衣服准备去了，可是这个时候呢包拯就一把拦住了李同学，跟他说不能去。那为什么不能去呢？包拯说，我们两个都是读书人，我们两个早晚是要做官的，那今天这个妇人请我们，我们吃了他的请，受了他的好处，如果将来我们回到老家来做官，这个妇人犯了什么事儿，他求到我们头上，那么将来我们就没有办法拉下脸来坚持原则了。这个李同学一听啊，这道理很对，于是呢这个李同学也没有去。后来包同学和李同学果然就都做了他们家乡泸州的地方官。我们知道古代有避籍制度，就是不能够回原籍去做地方长官。包同学和李同学能够回原籍来做官，这应该是做得很好，得到皇帝信任才能回去的。这两个人回到老家来主政泸州的时候都干得很不错，他们没有受到人情的干扰。我们可以试想一下，如果当年他们两个吃了财主家的饭，那么接受了财主家的礼物，有第一顿就有第二顿，那么接下来就会接受更多的好处，等他们将来考中了之后衣锦还乡，荣任父母官，那这财主就是他们的大恩人。到那个时候如果这个财主有什么人情请托的话，那小包小李就没办法抹得开面子，就没有办法直道而行了。这个故事南宋的大儒朱熹特别重视，因为朱熹也做过地方官，所以他深知其中的厉害。朱熹就用包和李这两个人的故事来教导他的学生，就是一个人必须要克制欲望，有所不为，要有远大的志向，做什么事情都要考虑后果，只有这样你才能够做到心不动于威力之诱，目不眩于五色之祸。谢谢赵冬梅教授的讲解，谢谢。特别刚刚赵老师讲到包同学李同学的故事的时候，我看同学们听得特别的认真啊。同学们有没有什么问题想和我们老师们进行交流的？哎，这个女同学。主持人和两位老师好。因为两位老师的解读非常精彩，我也开始是联想到我的自身。我其实不是一名党员，然后作为一名党员、一名干部，他们需要廉洁守心，但是我认为作为一名群众，他也是应该对自己保持一些高要求的。所以想请问老师，作为一名普通的群众，他面对身边的诱惑，他又该如何不为威力所用呢？这个问题你希望哪位老师回答您？想让赵老师。事实上，不管是党员干部还是我们普通群众，在我们的生活当中，诱惑其实并不仅仅是你只有做到高位才会面临的，每个人都有可能会受到诱惑。那在这个时候，他其实就要求我们平常一点一滴的时候就要严格要求自己，威力不为所动，遇到大事的时候才能有静气，才能够守得住。谢谢赵老师。每一个人都应该慎微来加强自己的修养，那党员领导干部尤其如此。心不动于威力之诱，目不眩于五色之祸，这两句话呢，习近平总书记除了在2013年的那次全国组织工作会上讲过，他在2018年13届全国人大一次会期间还讲过。
那之所以一次又一次的用这个典故，总书记是一次又一次的提醒党员干部，一定要自律、自省啊，要自查，要不断的加强自己自我防范的这种能力。那么，如何真正能够练就立场坚定的金刚不坏之身呢？我们请黄一冰研究员继续为大家解读。高尚的思想情操，良好的行为道德规范，它是在长期的实践过程中修炼锻造的。我们回顾总书记从政的生涯，从河北到福建，从浙江到上海，再到北京，贯穿始终的一条重要的线索就是廉洁自律。他在镇定工作的时候，县委县政府有两辆吉普车，但是他很少乘用，他总是骑着自己的自行车下乡调研。习近平的镇定岁月在许多老同志的心目中留下了这样一个印象：常年身着一身旧军装，脚穿军布鞋，下乡调研的时候斜背着一个绿挎包，说话不紧不慢，透着和气。所以他的同事们都说，这个从中央机关来的人比基层的干部还要朴实。总书记后来曾经说过，咱们共产党人不能总考虑自己的生活小事，生活小事考虑多了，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就远了。古人说过，力揽前嫌国于家，臣由勤俭破由奢，自律自警自守，始终是思想修养的一个大境界，也是构筑不降服堤坝的必要条件。我们共产党人就应该以更高的标准来要求自己，严于修身，严于用权，严于律己，永葆共产党员的高尚品格和廉洁操守，这样才能真正筑牢不降服的思想根基。谢谢今天的思想解读人、经典释义人给我们带来的讲解。党的十八大以来，经过全面从严治党，党风廉政建设和反腐败斗争取得了扎实的成效。但我们深深地知道，反腐倡廉任重道远，永远在路上，所以需要我们坚定不移、坚持不懈地走下去，对恶竹必须斩万竿，这样才能让心松，真正的高千尺。在节目的最后，我们一起重温、一起诵读中华优秀传统文化当中关于廉政的一些经典篇章，我们再次来感受清风正气带来的信心、决心。《咏史二首·其二》李商隐：力揽前嫌国与家，成由勤俭破由奢，何须琥珀方为枕，岂得珍珠始是车，运去不逢青海马，力穷难拔蜀山蛇，几人曾遇难勋取，钟鼓苍梧枯翠华。书端州郡斋壁，包拯：清心为治本，直道是深谋，秀干忠诚动，金刚不作钩，苍冲鼠雀喜，草尽兔狐愁，史册有遗训，无疑来者修。好，下面我想请现场的观众和我一起诵读包拯的书端州郡斋壁。我先给大家起个头，
清新为治本，清新为治本，直到是深谋，秀淡忠诚，金刚不作勾，苍龙属睡起，草地